我是上海人，很小的时候跟父母去了香港，一直念到初中，中学我就去了另外一个国家了，去了冲绳岛。你看电视剧有 SWAT Criminal Minds ER Grey's Anatomy Sympathizer Interior Chinatown 然后电影 Babylon Ambulance Constantine。 我很期待的是 Kevin Costner 自己编自己导自己主演自己制片、然后他那个戏里面呢讲到我们那个家庭，就是我同老公做生意的、叫做 Horizon， 然后 Chapter 1 6月28号 Chapter 2呢、是在8月16，紧挨着这么就是 他根本他的想法不一样啊，一点都没有说是、他很有信心啊。他导演呢、我真的很佩服他、他真的对我们很客气、我们 rap 的时候他、哎呀谢谢你们带你们的文化来、来我们来我这个电影、因为普通有些大导演他不会来好像就是客气、而且就觉得你们带给你们的文化来我的片子、所以我就很佩服他，也希望他成功。他岁数也大了，就感觉会有点过气了、但没想到你看前两年的《Yellowstone》又那么火了、所以他还是真的，而且他以前也是有导演吧，好多片子也是他《Dances of the Wolves》他是导、但是大部分是演，对，而且也没什么编剧，他有这种导演的、能力，对，然后再加上他现在又有更有魅力了。他60、今年69岁，然后你看他，因为老外 老的快一点，有些69岁的70岁了，我以为69差不多了、但是他就是、这个故事 Horizon 这个故事他是20几年之前就想拍的那牛仔片、他最喜欢牛仔片、对，很多西部片、他就因为他现在 build up 他有那个经验、而且呢、他觉得这个时间时机到了，我要拍我的片子了、他不管，他就我四部电影太牛了他这个片名叫做 Horizon Horizon Horizon、希望你去看啊！我一定会去看对，他是我真的是很喜欢的演员。那个 Interior Chinatown、是这个故事呢，也是华裔的小说，based on the book Interior Chinatown Jimmy O Yang 他很红嘛，你知道、哎呀，他这个他主演、他真的、他是主演、这个电视剧我希望会很红、因为那个 电视真的那个点子啊，你想不到的哦，真的很棒的哦，对，真的很棒的。我没看过那个小说，反正很期待。最近几年是好多 Asian 的，包括韩国、还有日本、还有 Chinese 的、像这个就是其中的一个 Chinese 的这个。但是我希望这个比较独出，然后呢以后会红，因为有些电视剧已经给 cancel 掉了、但是这个时节还没上，我希望今年就上、就希望大家去看了，希望这个电视剧我们中国人、有中国人在里面的可以一直、就是一直演下去，一直拍下去，有 season 2 season 3、这样是吧。吉米武彦很棒，真的很棒。那是有喜剧的色彩吗？其实是 thriller 跟、drama 的戏、但是有一点点讲笑的、因为你本来你就想哎，吉米武彦他这全部是喜剧的，但是你看到他你就想笑了，就是哎呀，但是有一点点幽默的事情在里面、对，可能它会融合的更好，就是有各种不同的色彩哈、有一些喜剧会吸引更多观众。对，我希望我们中国人呢注意多一点我们华人的那个电影啊电视剧，因为我们已经在美国生活了嘛、所以你要去看看哎，我们华人演了什么什么电影、电视剧啊、这样子肯定啊，就是自己的这个主意肯定会支持，这个也是需要时间和所有的演员啊电影人去一起努力的。那现在也就慢慢大家一起像 Michelle Yang 对你看他一起，然后一步一步就会有越来越有影响、
现在我们这些年轻人小孩子啊，就是中国人就有点希望，好像以前二三十年之前，哎呀，我们去 audition， 好，你的 accent 不够重，你弄多一点，中国人的他需要这样 accent， 是吧？就是好像就是对啊，就是好像我们华人好像根本不会讲英语的这样子，就是那些角色啦，现在不同了。对，这个我想聊一聊这方面，因为你经历的时间更长嘛，所以你从最早可能是你刚才经历的那种，你是怎么看这些变化？哪些时间点对你印象很深的？我觉得现在呢，所以年轻人啊，你们年轻人就有很好的机会在那个演艺圈里面了，因为以前好像我父母都哎呀不可以进这个行业嘛，所以一直叫我你要念这个课一定要可以做工作的。现在我看见很多家长就是培养小孩子，你有那个天分，而且小孩子喜欢的话，你就啊你就帮帮他的忙，也不要说是好我看见小孩子都当小明星了，我的小孩也逼着他们去，也不要逼，因为小孩子你不要逼，要他自己喜欢，自己喜欢背后帮帮他就好了。对对对，这个不是说你去了大学念这个科你一定会成功的，对，你哪里有这么多成龙嘛，你知道吗？对不对？就是这样子，所以要努力，但是呢也不是说想到哎我以后会赚大钱了，这个行业不是给你赚大钱的，如果真的给你赚大钱的可以，你不要去我去发财，我要去当大明星。对对对，是是是，因为演员太多，你竞争也很大，所以你最好的心态就是保持你我就喜欢，哪怕我现在拿这么少钱我也愿意去做，那你这样坚持到那一天有人一个大片选了你，才有这种可能，要不然的话更加没有可能。再说了，你先有这种心态的话，你才能走得很久啊。我觉得一个人你比如喜欢你的工作的话，你的工作就会越做越好。你不喜欢我知道有些人是因为没办法要过活嘛，就不喜欢的工作还做。但是你爱好哪一行业，不只是那个就是演艺圈，你什么工作你喜欢的话你就要去干，我就觉得这样子。对对对对，而且这个行业呢你不是一定要在镜头前面，镜头后面也有很多工作，而且我觉得我们现在东方人就需要会编剧的啊。对，这个有些人有这个天分，很会写剧本的。这个很重要。因为有了故事才有可能去开发。对啊，你那个剧本就是灵魂，你那个剧本不好的话很棒的演员也演不出。年轻人可以去想想，你会编书啊编剧的话，那些题材可以讲到我们文化，我们中国人那些生活主流也可以接受。不要说就根本不懂我们是怎么回事，而且呢也不需要整个故事一定要全部中国人，你里面因为我们到本来就生活在这，你周围就会有不同的种族的人嘛。对啊，会的会的，会越来越多，因为数量也越来越多，移民，然后还有就很多二代三代对这边更了解了。我刚刚拍完一个长片叫做 Surrender，蛮优秀的一个韩国女演员 Ariana Bang， 她是本来导演同她呢已经拍了个短片，短片也是叫做 Surrender， 拿了很多奖，他们就很棒，就已经拿到那个 funding 来拍长片。多快啊，因为很多短片你都想拍成长片的，对，所以这个短片我看到哎呀很成功，然后他就请我来演，年轻的是演我的孙女，然后另外一个演员演我的女儿，然后我们三代，三代呢三个人是主角，然后其他的白人啊有些黑人啊还有一点点的东方人了，虽然我们是一个家庭，没有说是整个戏
都是东方人、嗯、而且是在美国发生的、嗯、那个戏的重点是什么呢？那个孙女呢是赌钱、哦、这个题材很少人提到的、嗯、妈妈从祖母还不知道的、哦、所以他就秘密的赌、然后就是影响了他整个人的工作了生活了、嗯、这戏真的蛮有意思的，写得很棒、哦、我有时候去那个 casino 就去看演唱会、嗯嗯、所以就是一去那些演唱会就是一定要去那 casino， 就看到很多东方人去赌钱、嗯、但是这个故事讲到一个女孩子赌得这么厉害的、嗯、影响到她整个人的生存了哦、嗯、就是所以蛮有意思的这个、啊、这个戏十三拍完了拍完了他们做事很快那个 production 很有能量每样事都是安排的很棒的、嗯、他们已经就是做 post production 嗯希望今年他们参加那个电影节啊、嗯、希望很快就拿到 distribution 嗯所以这是 independent film 但是我觉得蛮有意思的、嗯、因为普通都是男生去赌钱嘛、嗯、其实这个生活很精彩很多故事的很多一些意想不到、嗯、就比如说你刚才说一个女生、嗯、对赌博那么那个沉迷赌博沉迷进去、嗯、很多人也自己分享像在 YouTube 你会听到一些故事觉得好神奇、啊、嗯 very entertaining 对嗯至少是一个现实的题材嘛、嗯、对吧还有那个之前有一个 UCLA 的学生的电影是不是找你、嗯、是吧对对那个导演很棒是 Iris、你没有去访问过他我就他还没拍之前我就看了他的那个就故事啊、嗯、我就觉得特别有意思啊、嗯、他也拍过长片自己 对然后要拍这个我说我很支持你、嗯、我说你要 casting 那我帮你那个也帮你推荐几个、嗯、然后我也推荐你了嗯然后我也请他在这边聊他的电影、嗯、后来我就看他们 post 的那个 Instagram、嗯、你 interview 了他吗有啊有啊、哦、已经、哦、很久以前啊很久以前就是在拍之前我要去看看他拍之前哦拍之前好棒那个片子蛮有意思的希望你以后去看一看这个还是还没有 black comedy、嗯、这个现在有在 run 这个 festival 是吧还没有还没开始他还没有 post production 他要做 post production 哦他花了很长时间、啊嗯、他当时说他这个片子要都是在实景拍、嗯、我说哇你好厉害、啊、我们去了 desert 对因为车上的戏当然真实的环境里面拍是最好、嗯、但是你的难度会很大嗯但是它是全都是在车里面的都是在那个很多你看了才知道、哦、他真的花很多心思嗯他很聪明嗯而且那个故事也写另外一个演员是谁后来他请了一个菲律宾的演员、哦、菲律宾的、嗯、OK 也好我们拍档、嗯、啊反正都是说英文 的、哦、哎对嗯 嗯可能你会要你说几句中文可能有在里面有啊他叫那个菲律宾的演员你是更坏的那个吗啊是吧他是更老实的那个本来是其实 Iris 跟我说你两个都可以演啊你喜欢 pick 哪一个、嗯、我说没关系你喜欢我演哪一个角色都可以哎呀、嗯、我们还开枪啊什么的、嗯、我以前也演过警察了我也开过假枪了、嗯、但是这个更霸道一点蛮好玩的抢劫我期待等那个 Iris 把这个短片简介 好对哎呀、嗯、今天聊下来就有好几个片子是很值得期待来看的、嗯我记得有四个啊、嗯、一个是 Interior Chinatown、嗯、然后 Heaven 的两部、嗯、啊两部但是是同一个片还有 Town Man Holiday yeah Town Man Holiday 我不知道以后会不会再改哦 Production name 就是 Town Man 你问问他剪好了没嗯今我想今年可以哦还有一个就是那个赌博的哎赌博那个这三个四个嗯很期待我有一部叫做 Tequila Sunset 一个短片、哦、我跟那个导演
我拿最佳主角了，那他拿了导演奖，拿过很多奖，然后我从来没有一个Film Festival 寄支票给我的。Festival 会寄支票？对，对，我一张，那个导演一张，还那个有奖金的。奇怪，他本没有说是有那个奖金的嘛？我就觉得演得太好了，所以要奖励一下。我也没听过啊，除非是那种 competition， 那是另外一种。那个导演也很惊讶，哦，对，我也很惊讶。我 Tequila Sunset 讲到我来照顾老公，是他有老人痴呆症，但是也是一个 black comedy， 这里面你就是看了好像有点悲哀，是吗？他得了这个病，但是。里面也蛮幽默的，也有点幽默的。有一个现在，有一个他常常搞这些 event 的，他就是说把我这个片子呢，准备，给一些，你知道吗？有些人家里有这种病的，尤其我们中国人怎么照顾他们啊？这样子，他们会有一个，我以后讲给你听，哪一天是请了一个。therapist 或者心理学的医师了，来做个讲座，然后再播我们这个片子，就给这些譬如父母有这个病，或者老公老婆有这个病，有些鼓舞是吧？启示病人他不知道他在生病，你照顾他的人很苦，不能吧，你知道吗？对对，所以就是来给这些 caretaker，对对对对，照顾这些病人的人，谁都可以看了，但是就觉得就是好像特别对他们来说可能更有感受，对，就是他们平时会遇到这个病人或者是亲人，不理解你，或者说跟你闹吵啊，你会很伤心，但其实应该是他的角度不一样，对，他是认为他我没有病，为什么要这样？就是，为什么你天天要看着我？所以苦的，就是照顾的人天天。你比如你有 cancer 啊，有其他毛病的话，这个病人也知道自己是什么病。这个老人痴呆症，他根本不知道，不是在生病，对对对，不一样那种病啊，精神病和这种病都是随时属于骂你啊或者什么的话。那照顾你的人很苦嘛，所以有些比如大家受不了，所以有些如果也是这种人的话，他们可以聊聊天啊还是什么的，看了这个故事有点同感，或者不要太孤独了。反正我觉得有时候影片虽然是来给你消遣，但是很多也是可以有意义的，有意义，而且 educational，对不对？对对对，学东西了，不光是片子都是可以学，学东西，真的。我们很幸运，可以在这个行业里面，对，扮演不同的人，过不同的生活，对对对，因为还有不同的时代，对对对对，因为我们一个人，几十年在这个世界上，我们就是一条命，但是我们做这个行业的话，就是。短暂的时间我们活在那里，我想起有些电视不是那个舞台剧，有时候很悲伤的，真的莫名其妙的突然之间那个脑海里面想到我这个人物，就是有时候演完那场戏莫名其妙的哇哭哭，一直哭哭到回家，就是因为想起那个人物。但是我们也要小心，因为你有时候太投入的话，你比如那个舞台剧演了很久了，几个月了，你这个人就是一定要附身的，附到你的身上。开心的就最好了，但是你不是每一个片子都给你咔咔咔咔笑的吗？看我们的节目的朋友也很多是想要做演员，或者对做演员有兴趣。你有什么话跟他们也分享一下？OK， 我刚刚提过，就不要想去发财，因为这个你发财你可以去做生意啦，做律师啦，做医生啦，对不对？但是这个行业呢，一定要你自己有爱好。我有一段时期就是说是
我不演戏我这个人活不了是有的，我们很多演员就是这样子、就是好像一直就迷在那里、但是呢很重要就是我们吃很多苦头的、就是不是说是每一套戏你喜欢看的就会给你拍、很多很多演员就是这样子、我们去试镜，哎呀，我很爱这个片子，我一定要拿到，好了，你就失望了，往往这样就大部分是失望的、你要受得了这个失望，你有钱也没用，你比如有哎呀，我是很有钱，我就自己出这个钱，我来当主角。对，但是有没有人去看你，这个很重要。对对对对，你好了，花了钱丢在海里就没用了。这个也是很重要。是，所以这个需要真真正正的在这个演员这个过程当中去打拼。你拼出来的那个才是真正有可能被别人接受的，或者说有可能接近。你认为或者说观众认为对好的那个角色或人、真的是一件很不容易的事，就好像你好会讲笑话，你讲什么人家都哈哈笑，但是你这个讲笑话同你演戏的笑话有点不同的，可能你就可以做那个喜剧的明星也不一定、但是你要去上课。虽然有天分，有些人基本上有点天分、如果一点天分都没有的话，就还是不要演戏了。但关键是要相信自己，然后去做，然后坚持。对，一定要坚持。而且呢，我们演员的话常常会失望。开始的时候，尤其年轻人啊，就说 forget it， 我不演了。好了，你就 forget it， 就算了。但是你坚持。还是我要演下去，你要研究，真的把那个戏要演好。有时候哈、你请了你，你演，但是你演不出的话，那个导演立刻叫你滚。不然他你整个戏给他啊，对啊，怎么影响其他的戏，影响整部电影，真的。对，有些或者所以也是有压力的，对各种。而且做人也要。不要太了不起了、你红了又怎么呢、对不对 也要就是 有些 很大的明星他做人很好的、有些哎呦 就不睬人啊、就看不起人、做演员对这要也是做人真的要这样子、其实其他行业也是一样的、就是你要在一个方面做得出色、你肯定是人也做得不错，要不然你也很难，真的很难生存、而且这个行业有时候呢，你喜欢当演员，但是呢，你的天分可以写剧本，写剧本，制片，导演，你或者选角，所以你有很多工作可以做，是、不是说是哦。我一定要上镜头，而且呢，也不要说是，每个人都要帅哥美女，好像 model 一样的，不需要，因为你整个片子是有很多片子都是美女帅哥了，但是不是每部片子需要全部都是跟现实的电影的话是更接近生活，对呀、我们在外面看到什么人就是什么人，对。而且比如你小孩子的全部都是小孩子的也不是这么多的片子、里面不同年龄的人也有、就是坏人的角色也有，你什么角色都可以、但是就是要努力了，就不要 give up， 对，就是这样子。所以那个外在的条件不重要，你有没有钱没关系、你漂不漂亮没关系、你岁数大还是小也没有关系、关键就是努力，好的心努力心态你一定要坚持而且要真的，你要准备好。你试镜不要好随便讲一下就算了，不可以，要很专心的。好，谢谢 CC， 谢谢阿迪，很棒，很棒。拜拜，拜拜。